没有一点水分，毕竟他们的车还真是被修好的。就比如眼前这台大梁变形的卡车，师傅只是看了一下损伤情况后，就决定给车主一个85折的优惠价格，同时保证3天时间就能让车子恢复如初。因为这样的问题在当地也只能算是皮外伤。为了方便施工，碍事的货箱会先拆下来放到旁边，可以看到大梁还是变形的比较厉害。想要让损坏的车架恢复正常，首先会把车子上的附件拆个干净，这里会用到各种设备，除了高精尖的进口吊车外，当地作坊生产的简易工具也不可缺少。为了提高工作效率，按时交付车辆，底盘和加强件的拆卸会同步推进，而钢板由于设计结构的原因，只能单块进行拆除，后续再拼装到一起。几个师傅七手八脚拆了大半天，底盘拆卸也已经来到最后的收尾阶段，让这边的老八继续工作。加强件固定，因为没什么螺丝，只需要用乙炔枪快速切割即可。同时巴士大锤也是必不可少的环节。别看今天的修理作坊不大，但是师傅们却配合得非常默契。老八和小八分工合作之下，拆解工作也正在快速进行，消耗大半天时间完成拆卸任务。看一下师傅们的劳动成果。为了给车主节省维修成本，变形不严重的工件会先简单打磨一下，再拉到隔壁的加工作坊，对它们进行细致修复。这里的加工厂除了能修复变形工件外，还能承接全新车架的加工业务。整块钢板首先会按照要求精准切割，接着被送进大型折弯设备里，伴随着液压机构来回动作，原本平整的钢材也逐渐成型。能够看到纵梁的用料还是非常厚道，保证强度达标的同时，也能让安装过程更加轻松。修复后的工件还要再次打磨一下，才能开始接下来的组装工作。这里必须有好几个师傅配合才行。老八负责对安装尺寸进行控制和技术难度更高的工作，而小八的力气则是一点儿也不能浪费。考虑到奥德标最近闹金融危机，师傅们本着能省则省的原则，纵梁也是用上了拼接工艺，就不知道强度怎么样。不过小编都能想到的问题，经验丰富的师傅也是早有意料。拼接位置先加工出多个缺口，再填补一块角铁，用来提高整体强度。我感觉这样的办法效果不怎么好。忙碌的工作让时间过得很快，为了能按时完成工作任务，师傅们决定加班把车架组装好。虽然时间已经来到了凌晨12点，但是所有老爸依然精力充沛，伴随着一块块工字钢逐一上车，现在的纵梁也已经初具雏形。等到第二天日上三竿，拼好的车架还不能直接组装，先进行一遍细致的打磨之后，才能继续拼装，加强横梁和其他附件。由于巴基斯坦常年气温比较高，师傅们工作时汗水总是会湿透衣服，这样一份既辛苦又危险的工作，你感觉他们的月薪能拿到多少卢比？电钻在大梁上提前加工出铆钉孔，再拿出提前准备好的铆钉，通过加热的办法完成锁紧，这样能很好提高拼接大梁的耐久性。等到完成所有铆钉锁紧之后，现在就可以对底盘部分进行复位。因为这里的工作技术难度不高，所以基本上都是让小八来操作。当然太重的配件还是要借助工具，随即把固定螺丝装配到位。由于驱动桥是总成状态，师傅们推着它移动到安装位置，3下5除2就完成了拼装。最后检查一下确认没有遗漏，就可以上路进行测试，保证开起来同样丝滑，再去安装货箱。看过了老八的完整修复